下班下班。今天来地里给小美加点餐，这东西叫做红薯叶，家人们有知道没？马上咱也吃这个。这东西在我们这儿叫彩虹虫啊，你们那叫啥呀？徒弟们，今天不买你了，现在三块也花不了，直接免费。前两天下雨，这粮食都生虫了，拿出来先晒一下。不过，我张开翅膀，让我们下巴来叭叭叭。我的汗水属于我额头，这颗心跳快的。释迦菩萨。干嘛呢？来，小美吃这个。你变心了。我们下巴来叭叭叭叭。哎呀，这头皮屑！来点小锅秘制油。来尝尝红薯酪，专门为你们量身定做的，不要钱，豪华晚餐，青椒搭配红薯杆，哥们一顿吃三碗。来，小美。妈一个一个眼，姜还是老的吧。我张开翅膀，让我们下巴啦叭叭叭叭。简简单单，81篇，加油站老铁们。